是，我想就是现在的人结婚啊，用大礼大部分，比如说他有没有特别的格式啊、数量、口味，就是在你们这边订最多大礼是什么样的口味哈？我们的招牌是芝麻蛋糕饼，嘿，好，那它是有分那个重量。有一斤重的跟12两重的，好，这是我们店的招牌，那是最畅销的。好，然后再来其他的口味，我们有很多，好，像红豆麻薯的啊，哈，酥皮咸肉、酥皮咖喱肉的，好，这是最传统的，对，好，所以你这最熟的，对，它里面的成分，成分它里面就是冬瓜肉、奶酥、葡萄干、蛋黄。对，那你们店到现在有多少历史？我们有60-70年的历史。对，就是这个，那个吴老板，吴金根老板。对，那你大部分来订的，你自订多少数量？这是要以自己的那个亲朋好友的数量，对对对，有没有说要订双数或是？有，一般我们台湾人都有忌讳啦。对。对单数的啦，哈，格数有单数的啦，或者是四的，那都是比较喜欢单的，都是双数来。一般订婚的一起打，那对有关于吃生的有没有？有，我们台湾那个习俗哈，有12礼，那12礼的话就是有礼香套竹啊、六色堂这一些，对，那香烛里面就有6样，礼香、礼套、礼竹、龙眼、礼香。那六色堂来讲的话，冬瓜、冰糖、喜糖，然后给它变。然后那个莲子，一般我们早生贵子嘛，就是为那个对传统的就是这个莲子跟红枣这样，所以订婚的时候男方就是要带这个大饼，对对对，然后通常他们都是就是带大饼去定亲嘛，那要准备大概多少数量？数量一般都是现场的话，我们如果要过去那个。文定的来讲的话，一般都是会有带个那个芝麻蛋黄饼过去这样子，对，那谢谢你，谢谢，到时候你过去，我姓张，好，可以跟你开张房，好，可以，谢谢你啊。我们店里招牌饼就是芝麻蛋黄饼，好，然后。一般我们台湾的习俗啊，就所谓的12礼啊，那就是有那个，那个对不起，就是有12礼，那12礼所谓的12礼就是有那个香烛跟那个六色堂，那香烛里面就是有礼香、礼套、礼竹、龙眼、礼香，好，啊炮有大炮、小炮，对。好，那这个加起来是总共有6样。6样，对，就是香烛，对，礼香，礼香，然后礼炮，礼炮，礼竹，然后龙眼礼香，然后炮是有大炮跟小炮。我知道龙眼好像有一个习俗，龙眼就是那个女婿的那个眼睛，对对对对。所以去的时候，男方好像要就是拿2个龙眼回去，不是，是。一般以前古早的习俗是说，女方那边呢、过来文定啊，就是有拿两个那个龙眼起来吃这样子，怕那个女婿会说拍巴啦，哎呀、就拿2个那个龙眼起来吃这样子。OK， 那然后这个六色糖就是那个。冰糖，然后这个是那个鸡拉饼，这个是那个冬瓜糖，然后这个是那个红枣，这个是莲子，这个是喜糖。我知道吃红枣是早生，早生贵子，对。然后这是代表甜甜蜜蜜。对对，甜甜蜜蜜的，对。好。谢谢。好 ，OK， 好，谢谢哈。好，那我。